队给战出了。是的，等级上的优势。只有现在要打一波，因为经济上没什么大变化。这刀应该要斩死。他并没有选择斩，而是选择使用二技能跳过去强制位移，辅助队友击杀。没错，把人送回去。对，亚太再顶回去，还能顶，再来一刀。四级了是有大的被动，他的很快。这一下的话就不跳走了。对，无痕满肉的，在曹操的位置，神男这一波，无痕闪现脱离战场。阿泰是我们的十八年前的国服第一高剑，十八年前的国服第一高剑。在年上啊，他应该是要把神男踩回来，人家躲不掉了，虞姬赶到，一刀劈死。下路的话已经兵线推过去了，老夫子立刻支援。七杀被抓住了，但七杀这个大招还在放，自己在打自己的血。那大波跟上，一下秒掉了李白，成为的找机会输出，直接被秒掉，被打死。S 间隔这一波团战虽然输了，但是利用这个复活的机会拴到了七杀的高剑。你那双剑剑就看见了，回原他这样非常不错，顶两个还在打，他都找机会，七杀带大招狂追曹操，阿泰被碾死了，常年后排啊，直接被勾了回去。啊，这个无痕强行打马，连追不得的话也在强突对面的前排，曹操直接阵亡，双方目前是一个二换二。鬼二一技能留了人，但是之前因为走太远，强打，没想到达摩。达摩抢到了这个盖亚暴君，抢完了之后直接开打，一波爆炸。对，先秒两人，双闪现啊，就是为了留你。没错，我觉得无痕把我们这么激烈的一场比赛的这个气氛带留点。无痕是撵着打 ，X 哥在强拆，兵线的话被清掉，还在点 Knight 的出装已经足够伤害了。是的，强迫水晶，恭喜 XQ。哇一。被直接大这一波的话，直接针对了无痕，无痕没控住，被秒掉了。用被动轰你一下，再用二技能轰你一下，然后接二技能开大招。对，就一直轰你，再打一炮，又是一炮，再 A 一下被张飞给戳死了。随风这个 A 的技能之后，张飞哪吒又飞了起来，腾飞的哪吒，腾飞的神男。阿泰这手在低调，二技能没有中了，自己这边有反杀的意思，转着圈敲。打完再一炮，这个免伤。这边神男的话被在塔下扛了一个残血，七杀这边是有大招的，把血量给吸了回来。这边也走不了了，打被反杀了。他真的看到老夫子免伤的张飞还比较肉，对，太容易死。七杀直接杀进去了，吃了一个满大。虽然先倒，但是还是有点贡献。宫本武藏大招落地之后，墨子一炮打中对方的哪吒，直接击杀掉。李白这边应该是有大招，二技能刷完一个大袋，刷的人不要太多，打不死。阿泰神鬼跟上一个一技能，直接秒掉了阿泰。无痕进场，直接逼出了他的大招，打起来，一炮打到了陈鬼的伤太高了，张飞又吼中，神男被秒，阿泰冲着陈鬼就去了，再一炮打死，陈鬼直接被击杀，一技能闪现大招直接控两个，李白死掉了，这一波的话是一个零换三，兵线进去之后，超级兵顺利的一波推掉了 S 线这个水晶，恭喜 XQ。